佛子行37颂，读过一遍就读了大藏经一遍。佛那广东话，缓慢轻柔北京纯音乐。佛子行37颂，盡見諸法無來處，唯慶勤行利眾業上師觀，自在尊前，虔敬三滿行頂禮。正等覺佛利樂緣重修，正法之所生修法福依，明行要故當宣說佛子行。一次生行不下盤算，為自他度量，回海故宇晝夜行不下文，是修是佛子行。而貪愛親眷似水倒流，真願滴如火燃取捨皆忘無明暗捨離，故向佛子行。十平原惡境孤惑漸減，離散亂故善自增生，長於法喜正信意正處是佛子行。四常伴親友還離別，勤在財物中欺眷惜客且為身，捨去捨離現世佛子行。師生獨像且懷問師修自行，並專慈悲令喪殺離此惡有佛子行。樂依比若令惡漸進且得，猶如常緣於聖善知識見真是從於自身佛子行。七自身言行能回欲世艱辛，只能護誰故應依止不虛謝，歸依三寶佛子行。八諸極難忍惡趣苦，能人說為愛，業果終須捨命為代價，亦不早追佛子行。九三有樂如草頭露乃索，剎那生滅法後不變易解脫驚喜，祈求生佛子行。十無慈緣無悲求，無比等若苦，我何樂還為道無邊有情故法，菩提心佛子行。11諸苦有貪自樂起發，從利他心所生故於自樂於他苦，如實相換佛子下。12眾人欲順貪我財奪一切，或令人奪由將身在三視線回向於彼佛子下。13吾雖無有消罪過，言中他欲斷吾頭於彼幻生難忍彼自身代受佛子行。14眾人百般中相和廣為宣，若見三次愛有心懷悲憫心宣，他得是佛子行。15眾人實我縱人於眾智慧中，結果應過處惡言於彼幻生法，有想公正之禮佛子行。說六如待兒子愛護彼若是我，如怨敵猶如我，對重病兒倍愛憫是佛子行。17與我同等或下士，傲慢所驅輕了我，然亦敬比如上師，逢頂上是佛子行。18眾因貧困常受輕福遭重病，及魔侵眾生罪苦，仍代守無怯弱是佛子行。19雖享盛名，眾人禮財富齊等多聞，天有冠榮華無失，以離驕慢是佛子行。20倘你降伏內行，敵愛敵西福旋增勝故應速慶慈悲君降伏至心佛子行。日一切欲樂如鹹水，任己受欲渴還爭於諸能，生貪著這應定捨棄佛子行。以諸法所顯戒自心，心性本利器，論辨之而當於易取，傷心不作而佛子行。於三如二之境上，如是應觀，猶如下士控，雖然美麗然無實利，貪着是佛子行。
如死，諸苦猶如夢死，只妄執實有喜。憂勞故於為緣，會遇時觀為虛妄，佛子行。厭求國上雖捨自身心愛之物，更何言不妄回報？求善過一切盡是佛子行。二六無界之理，相不成欲成他利笑。求而故於世樂不欺，求善護戒律佛子行。二七欲享福善，諸佛子應觀選願如寶藏，於諸眾生捨願心修安忍是佛子行。為求自利以成事，又見勤於舊透火，為利眾生啟得緣法，精進是佛子行。九甚深指定生為觀，能斷一切諸煩惱應住，離四無色定修靜慮是佛子行。30無畏善道前五道正等覺佛不能成為巧合一三論空修智慧是佛子行。31若不細察其過失以發表相行，非法故當行事自觀照斷己過是佛子行。如果说他否则过，突然间选择空大过，欲代真有经过，莫有论是否这相。三受經理由護真狂問，思修業亦退失故於親勇施主家，捨貪着是佛子行。四粗言惡語惱人心服，失佛之諸行而令人不如惡言語，捨棄莫說佛子行。五煩惱串雜難對自念之是膚淺，無氣貪等煩惱錯誤時退除壞是佛子行。六從知何處行何事常觀自心真明了常保證年如精至成辦利他佛子行。七由此精勤所生善為除無邊眾生苦行，以心論清淨為回向正覺佛子行。我依經俗語論典及諸聖者所說，而為利欲修佛道者讚佛子行，行道7種。淺學所聞不精實，學越知難生起然依經典成教，故想此行中應無亦佛子行。諸巨浪之淺願我難盡測，矛盾離題等過失，還其諸聖者寬容，以此功德願有情意性，而對菩提心不住有直而邊際更同佛主觀世音。Due to heavy usage, generations are temporarily disabled.